苏秦凝视一会儿文公的灵位，转对翼王道：听闻君上已封先君夫人为太后，敢问太后玉体可好？哎呀，公父驾崩，母后伤心欲绝，一连数日茶饭不思，滴水未沾，一心追随公父。苏秦佯作惊讶：君上可否允准？哎呀，母后贤淑温良，母仪天下，深得燕人拥戴，寡人何能允准呢？哎，只是母后一绝，寡人苦谏多次，母后坚持不从，作为晚辈，寡人拗不过母后，欲允准，实非心愿。欲不允，则是不孝。唉，不瞒苏子啊，寡人左右为难，正为此事烦恼呢。听到积雪尚未行训，苏秦长出了一口气，闭目默祷了几句，朝着燕文公的灵位拜了数拜，转对翼王拱手道：君上不予允准，足见君上厚德，实为燕国幸事，百姓幸事，君上幸事啊。哦，寡人幸事。苏秦意味隽永道：君上，天下风俗已变，人训早被视为荒蛮陋习，便遭摒弃，即使南蛮荆楚亦视之为耻。前时楚门望族昭氏丧亲，其子昭阳身为令尹，率先破除陋习，放走为母行训的童男童女32人，代之以陶俑，赢得了荆楚万民拥戴。太后贤淑温良，母仪天下，今日亲行人训，天下必将引颈而观之。君上倘若允准，叫天下何以看待燕人呢？叫燕人何以看待君上呢？君上又何以垂圣名于青史呢？是以微臣贺喜君上，贺喜燕国。这番言辞使翼王倒吸了一口凉气呀。苏子所言甚是，只是太后执意行训，寡人实也无奈呀。好，诚如君上所言，夫人挚爱先君，先君驾崩，夫人伤心过度，执意行训在所难免。据微臣所知，夫人贤淑之礼，想必不会偏执于先君之私而忘君国大义。微臣颇通心术，或可劝谏夫人改变初衷。哦，如此甚好。翼王转对祭酒：速去禀明太后，就说一炷香后，寡人与六国共向苏子恭请太后圣安。御驾姓林，但没有一人如往常一样出宫跪迎。走进甘棠宫，一股肃杀之气扑面而来，甚至可以说这股肃杀之气较几个时辰前巫人前来奉行大礼时更浓更重了。所有宫人站在宫廷两旁，尽皆异素，各踩一只矮凳，各捧一根白绫，白绫的上方悬在头顶的一根横木上，而那根横木显然是新近架起来的。
此情此景，任谁看见也会汗毛倒竖啊。在两行工人的尽头悬挂一道珠帘，珠帘后面端坐冷若冰霜的积雪，穿着她出嫁时的新娘装，一身的珠光宝气。她的身后立着同样冰冷的春梅，头顶也悬一根白绫，脚踩一只矮凳。积雪前面的积案上摆着一只银质托盘，盘上立着一个淡灰色的瓷瓶，显然那里面是他将要饮的毒药。这个庞大阵势是所有来访者猝不及防啊，已进宫门的翼王更是倒退了几步，跌坐于地。祭酒赶前一步将他搀扶起来，翼王手指宫中问祭酒：“快说，这是怎么回事？”祭酒初时也是惊愣，但旋即明白过来，又急又气，却又不好当着苏秦的面说破，嗫嚅道：“老奴不知啊。”翼王跌跌撞撞地抢到珠帘前面，叩道：“母后，这是何故啊？”积雪冷冷地应道：“听说良辰到了，本宫这要奉行大礼，追随先君。大王此来是要亲自为本宫送行的吗？”翼王慌不能言，不住的叩首。积雪冷冷的扫了他一眼：“谢大王了。”又转对春梅：“梅儿，拿瓶子来，本宫该去侍奉先君了。”春梅爽快的应了一声：“哎。”放下了白绫，跳下矮凳，转到前面，从银盘里拿出小瓶，正待拧开，翼王扬手大叫：“母后，不可呀，万万不可呀！”积雪冷冷地看着他：“哦，大王还有何旨？”“母后啊，儿臣不孝啊，儿臣恳请母后莫再行训了。”积雪再度哦了一声，冷笑道：“哼，本宫侍奉先君是大王钦定的，吉日良辰也是大王钦选的，大王身居九五之尊，难道也要出尔反尔吗？”翼王语塞，只是不住的叩首。积雪见他将地板叩得山响，冷冷的又说：“大王龙体金贵，莫将头皮磕破了。”“是儿臣戏言，儿臣知错了，儿臣叩请母后莫再行训了。”说这些话，翼王已经是语无伦次了。积雪脸神正色，语带讥讽：“大王位尊，可以戏言，本宫却不可以。阉人重信守诺，本宫既已嫁给阉人，自当奉行王旨，身殉先君。梅儿，还等什么？”春梅拧开了瓶子，取出药丸。翼王急了，冲着祭酒大叫：“祭酒！”祭酒一个箭步撩开了珠帘，伸手抢夺药丸。一身功夫的春梅冷笑一声，闪身躲开，怒目喝道：“大胆狗奴，敢在太后身前撒野！”飞起一脚将祭酒踢翻在地，
父一脚踢出了帘外，疼得他呲牙咧嘴，却连一声哎呦也不敢叫出。闹到这一步，翼王是真的没招了。眼见春梅把药丸递与了太后，太后拿在手中，审过两眼，微起朱唇就要吞下。翼王身后传出了一声轻咳，翼王猛然回身，见苏秦不知何时跪在那儿，如获救星。苏子，快呀，快说话呀！苏秦终于出声了：“微臣苏秦，恭请太后圣安。”积雪的身子颤动了一下，迅即凝住了，宫中静寂如死。苏秦换过语气，不称太后，改叫公主。大周子民苏秦参见公主，叩请公主万安。听苏秦提到旧时的称呼，音声恳切，积雪果然是动容了，身子抽搐了几下，顺势气道：“苏子，此来也是要为本宫送行的吗？”说着，他拿绢儿抹了一把泪。好，好啊，本宫临行之际还能再见娘家人一面，余愿足矣。只是苏子既来，本宫就要求托一事，无论何时苏子回归洛阳，就替本宫向父王叩安，说不孝女积雪忠孝不能两全，尽忠不能尽孝了。说着双手掩面哽咽不止。苏秦重又改回了称谓，声音也是沙哑了：“太后错矣，苏秦此来非为太后送行。”哦，既非送行，苏子此来何事？劝见太后以天下苍生为念，听从大王莫要行训了。积雪收住了哽咽，语气复冷：“苏子，你还有何话？”苏秦还有一言，恳请太后垂听。请讲。太后若是执意申训，虽然快意，却有五不妥。哦，是何五不妥？天道怜悯，圣人不行陋习，人训违逆天道，堪称陋习。太后若是行训，有违天道，是谓一不妥。先君乃好生之人君，见雏鸟落单必顾怜之，太后若是行训，有负先君圣德，是谓二不妥。列国皆弃人训，待之以陶俑名器，太后母仪天下，若是亲身行训，叫万民何去何从，是谓三不妥。大王心力，万事待举，人正方行，太后若是行训，即陷大王于不仁不义，是为四不妥。燕人居于北荒，灾难不断，生活维艰，今先君驾崩，新王立足未稳，民心待服，社稷待安，太后德行垂范万民，今若行训，叫大王何以面对万千燕人，是为五不妥。有此五不妥，微臣是以恳请太后
三思啊。苏秦话音落地，翼王这也得了说辞了，旋即接道：苏子所言极是啊，母后，儿臣恳请母后以天下苍生为念，以燕国百姓为念，莫再行训啦。一阵长长的沉默之后，积雪长叹了一声：既然苏子说到这里，本宫可以不以身殉，不过本宫也有一请。翼王急切地接道：母后只管讲来，莫说一请，即使十请，儿臣也全允准。自明日起，本宫离开甘棠宫，修身一性，宫中诸事不得再扰本宫。积雪说出此言，莫说是翼王啊，即使苏秦也是一惊啊。翼王忙道：敢问母后驾临何处？积雪一字一顿：为先君守灵。苏秦松下一口气，身为积雪此谋折服。先君陵墓远在武阳，积雪若想摆脱翼王获取自由，离开继承无疑是最好抉择。积雪要为先王守灵，这又是翼王万没料到的。哎，这翼王的目光不自觉地望向了祭酒，好像祭酒才是他的上主。不及祭酒出声，积雪的画风也插了进来：儿臣。积雪语气冰冷：本宫继许先君，当是先君之人，先君既去，妾身又不可殉，为先君守灵，难道大王也不允准吗？不是此意呀。翼王的眼珠急转了几下：正如苏子所言，母后贤淑仁德，母仪天下，济公也离不开母后，燕国更是离不开母后啊。积雪冷冷的一笑：哼，好一个离不开。先君驾崩，本宫身为太后，已是明日黄花，待大王新人入宫，自有母仪天下之人。至于燕国，本宫是去为先君守灵，难道先君高陵不是在燕国吗？翼王语塞，加之前面允准在先，只得说：既是母后所请，儿臣不敢不许。说到这儿，翼王转对祭酒：传旨武阳令，整修离宫，迎太后銮驾入住，离宫一应供奉，比照甘棠宫。臣遵旨。离开甘棠宫之后，苏秦陪同着翼王回到了明光宫。翼王一路是闷闷不乐，苏秦小心翼翼的陪着他又坐了半个时辰，亦无合适的话题，遂将孟津纵亲会盟诸事对翼王略述了一遍。一则是旧事，二则心里窝着事儿呢。翼王硬着头皮听了一会儿，连打了几声哈欠。苏秦瞧出了苗头，拱手请辞。翼王客套几句，吩咐祭酒送客。